怎么来了？这是我的学校啊，不能回吗？我知道，我的意思是，你现在不应该在外地吗？那你觉得我为什么要回来？因为我对，想祝贺你。对了对了，你现在可以告诉我你的梦想了吧？其实很久之前，我就已经带你看过我的梦想了。嗯，看过。高一校庆的时候，我让你参加舞蹈节目，除了是需要你写的歌词之外，更重要的是想带你看看我的梦想。我想成为一名专业的舞者，拥有自己的团队，站上有千万人瞩目的舞台。回去吧，别被抓到了啊！嗯，你一定会实现你的梦想的。晚安。晚安。麻烦让一下，谢谢。让一下，谢谢。周周，你别难受，其实还行的。都跌出年级前三十了，尤其是数学，简直滑铁卢。就这点分数，哪儿都去不了。就是一次月考，下回努力就好了，没事的。嗯，我会努力的。哎，你去哪儿？不吃饭了？不吃，不配。我先回教室了。哦，我知道了，还有这个地方，我上次跟你说过。老师好。哎，周静忙，来的正好。看看这个，厦南大学自主招生申请表。对，厦南大学每年在咱们学校都会有一个自主招生的名额，每个文科班都可以推荐两名学生去，考第一就可以拿到这个名额。所以我想推荐你们两个去。刚才我跟李宇翔已经说过了，他没有问题。看一下你这边的想法。厦南大学在厦门？对啊，这所大学很好的。如果你拿到了这个名额，高考的压力也会减少一点。谢谢老师，我当然愿意。那你们好好复习。这次月考，周静忙数学考得很不理想，得加把劲啊。您放心，为了能去厦门，我一定加油。行，我先走了，你们填一下表格吧。嗯。